陈章老师来参观了，给大家带了好多好吃的。谢陈老师。明威陈。好好明威陈章。穆<正>老师好，你来了。啊，我来看看明威。你怎么来的这么突然？都不告诉我一下。我这不想着要给你惊喜吗？ 而且我很快就要进组了，如果再不来看你的话，我们可能就要很久都见不到了。真朋友，你状态还挺好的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还担心你跟穆老师拍戏会闹不愉快呢。其实穆老师他人特别好，而且我跟他合作的也很愉快，你就放心吧。那就好，你高兴，我就高兴。 我会一直等着哎呀，聊的挺好的，怎么突然说这个呀？陈章，其实我心里早就有了答案。你是我一直特别珍视的人，我答应你，会做你一辈子的朋友。看来我要独自面对失恋的苦涩了。 <laughs> 那说好了、啊，说话算话，我们要当一辈子的好朋友。嗯，谁骗人，谁是小狗。我准备追求明威。难道你想起你跟明威过去的事情了？没有。你不会是因为陈章受刺激了吧？ 哎，我可跟你说啊，你追我妹妹可以，但是你必须得想清楚之后再付诸于行动，绝对不许再伤害她，不然我不会放过你的。我和明威的事情不劳你操心了，你先管好你自己，别等人弄丢了再后悔。琳琳，你去哪儿啊？ 你管我？哎，琳琳，琳琳，我是你爸呀，我怎么就管不了你啊？你还知道你是我爸？你女儿不是明威吗？不是，琳琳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明威跟你在爸爸这儿是手心手背，他都是肉。当年是爸爸犯下的错。 你没有道理去恨人家明威呀，就恨他，他有什么好？穆廷洲喜欢他，现在连你和哥哥也被他牵着鼻子走，凭什么？他就是一私生女！你说什么呢？我说他就是一私生女。嗯 觉得我走，我再也不会碍你们眼。不，琳琳，琳琳，你听爸爸说，爸爸不对，爸爸不该打你。放开我！爸，爸，你怎么了，爸？ 躲着我干嘛呀？啊，哥哥，情侣做不成，做兄妹还是可以的嘛。来，喝杯咖啡吧，醒醒神儿。早安、啊，哥哥。喂，你说什么？ 爸怎么样？啊、他还在抢救呢。医生怎么说？医生说情况不太好，剩下的什么都没说。我好怕爸会出事，都怪我，不该跟爸吵架了。不会的，爸一定不会有事的。 你没事吧？我没。对啊，我今天有采访，你忘记啦？好多了，快好了，没事了啊！不用担心，我今天真的好多了。 我还约了医生呢，乔乔，这件事情我已经考虑的很清楚了，咱们现在不能要他，咱们根本没有能力养他，如果真的留下他，那是对他不负责任。好了，我先不跟你说了。 这马上就要采访了，你怎么突然要吃提子呀？还非得要挑酸的，越来越懂伺候。明卫，吃水果，对身体好。没事，不用了。 这表情也太过了吧，有那么酸吗？不是你特意让我挑酸的买吗？你听错了。莫老师。 哦，oh, 你是脑子又出什么问题了吗？哦，oh, 只是例行复诊而已。哦，oh, 你找我来这儿有什么事吗？这花开的好看啊。Oh. 你现在的身体状态不太适合出演梁祝，你去辞演吧。关于出演梁祝这个问题，我们之前讨论过的呀。当时还是您鼓励我让我参演呢。而且我身体状况挺好的，怎么了？你不用再隐瞒了，我都知道了。说实话，你现在正处于事业的上升期，应该好好把握机会，多演几部剧。 但既然事实已经这样了，你放心，我会负起我应该负的责任。穆老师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一点都听不懂啊？孩子是太傅的吧？你放心。 我会替他负责，并且这也是我的骨肉。什什什么骨肉？什么孩子啊？穆老师，你不会记忆又出错了吧你？你不是怀孕了吗？我什么时候怀？我什么时候怀孕了？不是我那天看到你呕吐了。 那是我吃坏东西了，肠胃炎。你用得着这么大惊小怪吗？不是，但是我那天我听到你讲电话，说什么你不能养它，养它就没有工作了。这是阿姨、哎、呀，那是明桥朋友家的狗生了小狗狗，我们在讨论养狗的事情呢。真的？嗯。所以你让肖照。 买酸葡萄来试探我？我从小就喜欢吃酸的。穆老师，你还是让医生再帮你看看吧。我先走了。 什么意思啊？他一点都不顾及明桥的感受，也太过分了吧？明威，你不觉得肖照和明桥分手分得有些奇怪吗？以我对肖照的了解，就算他平时生活中很散漫，但他绝对不是那种不负责任的人。我也不希望他是那样的人，但是现在事实就摆在这儿啊。或许这中间有什么我们不知道的事情。 或许有什么事情让他们之间产生了误会，你也不想看到明桥一直难过吧？穆老师有什么高见吗？不如我们坐下说。 首先，我想说，我们之间的关系不能一直这么僵，毕竟未来拍摄我们还要合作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更专业一些。您说的对，我会调整好心情，不影响工作。嗯。便于我们沟通工作。 接下来我们怎么办？我没有怎么谈过恋爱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撮合这两个人。你不是和太傅谈过恋爱吗？那你有没有能让两个人感情之间升温的秘籍？ 无可奉告。无可奉告。这销魂蚀骨什么意思啊？ 才能打探出太傅和明威到底进展到哪一步啊？看什么呢，苦瓜脸？拿来，别弄坏了。这是什么呀？封面上不是写着吗？这个是你失忆时候写的日记啊。你最近对明威那么关注？ 就是因为这本日记，我承认，在得知明威是梁祝的女主角后，我执意要接这部戏，多多少少掺杂着一点私心，因为我有太多事情想弄明白了。我问你啊，我变成太傅之后跟明威谈恋爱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 进展到哪一步？这些你不都知道了吗？你们俩差点结婚了。我问的不是这方面。啊？我问的是那方面。那方面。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你们俩的私事，我能知道什么呀？我跟你说啊，如果真的发生过什么，我绝对不会耍赖。 还是要给明威一个交代才行。哎呦，你这个人怎么那么自我感觉良好啊？人家明威是一个独立的女孩子，人家靠自己的能力走出困境，现在过得挺好。她需要做的是自己对自己负责。如果你只是单纯的想要对她负责啊、补偿啊，趁早拉倒啊，可别再伤她一次了。我怎么感觉你向着明威说话呀？你到底是谁的经纪人？这跟我是谁的经纪人没关系。女孩子是需要去呵护的。 客户，哦，那明桥呢？ 找我。按说你跟明桥的感情，我也不好多说什么。但是你现在的行为已经伤害到他了，我不能坐视不管。你给我一句实话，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明桥会不会就是那个孩子？不对，不对，怎么不对？明桥还有一个姐姐，叫明薇。明薇是不是就是我爸的孩子？ 是又怎样？不是又怎样？明威永远是我们明家的孩子，跟你们徐家没有任何关系。明威她，她她真的是我妹妹，对吗？小张，我作为一个母亲，我真的不想自己的女儿。 在汤进这滩浑水，我不接受你和明桥在一起，更不希望我们两个家庭有什么纠缠，所以到此为止吧。我只是觉得我和明桥不合适。不合适？你早干嘛去了？ 你们处了这么久，你现在突然说不合适、啊，我没有定下来的打算，未来也没有想要结婚的想法，我不能这么一直耽误明桥。当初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才不同意你和他在一起的。我还以为你都想明白了呢，你现在突然说你反悔了，你是忘记了当初的承诺是吗？对不起，徐瑞，爸。 你怎么来这儿了？哦，我路过。你是明威伯父，你好。你好。 明一会还要拍戏，我带您四处转转。走，走,走活吧，爸。